观众大家好，我是伟伟。我们今天呢要来介绍一下这一款萤幕录制工具。那这款萤幕录制工具呢，就如果有买这威力导演的话，那它就会附赠这一款萤幕录制工具。那我们就到设定这边，然后设定呢就看你要什么档案名称。然后在格式的话，如果你电脑的效能没有很好，我是推荐你选择 WMV 档，因为 WMV 档呢，相较于 MP4 档来比的话 ，WMV 档跑起来比较顺畅，然后档案也比较小，然后解析度就1920×1080，然后画格率就60。然后再来就看你要储存到哪一个资料夹，然后看你要不要汇入到威力导演，然后再要不要配音，然后还有要不要录制系统音讯，然后再看你要怎么混合，你是要配音的音量比较大，还是系统音讯的音量比较大，然后再来就看你要不要用快捷键。然后它有 F9 到 F12 可以使用快捷键，然后再到进阶，那进阶的设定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再来呢，你这就不要勾选，因为如果勾选的话，其实它勾选起来也没什么用途，而且它在占空间，然后你又要把它删掉，有点麻烦，就不要勾。然后就这样。然后再来呢，你就可以选取你要录制的范围，看你是要全萤幕，还是锁定制 App， 还是自定。然后这就16:9，然后再来你就可以在这边输入你要的范围，或者是你直接用这个白色的点来拖移，选取你要的范围。那么我们这次的介绍就到此结束，喜欢的话要订阅，然后也要按一个喜欢哦。那么就下次再见。